日本右翼常说和平宪法精神阉割了日本，那很多人就从福岛发现说，哎，怎么这个法术伤害还带物理伤害的？说好不是精神阉割吗？怎么阉割的连胆子、担当、责任心也都没了呢？那东京地检特搜部从最初开始就是在美国占领军的主导下才成立的。那你看完咱们的史剧以后，再看他的，那看起来就有点搞笑了。什么叫做日本政府慎重确定江格列岛没有受到其他国家控制的迹象，然后在1895年将其编入日本领土？这句话像什么呢？这句话就像说，哎，我看这个东西放在这里也没人要，那我拿了怎么能算盗窃呢？这两句话有异曲同工之妙，对吧？这个确实可能不算偷，但是这个叫非法占有，好吧？这次的毛概课前展示，我准备从福岛、钓鱼岛、新疆、靖国神社来谈谈日本和谈谈讲好中国故事。我个人呢，对日本的机械电子产品等等比较感兴趣，对于日漫、日剧、日系偶像接触也比较多，还算是熟悉日本。因为外务省在中国的宣传经费实在有点足，宣传力道也有些过了。那今天展示时间也比较有限，那我可能会相对侧重从没那么美好的一些方面来介绍一些，也算是对冲一下这个宣传。当然，希望大家听到以后也不要矫枉过正，毕竟我们讲过犹不及，对吧？好的，无论你在研究什么事物，还是在思考何种观点，那永远不要被自己更相信的或认为对社会会更加有益的东西所影响，只是单单去审视什么叫做事实。哎，这句话我很喜欢，对吧？那这句话呢，是来自于波特兰罗素博士爵，对吧？那旁边呢是一张无关的鲁迅先生的图片。那这句话是我看一个 B 站的 UP 主叫做伊达诺夫斯基的视频里看到的。那在此也向大家推荐这位宝藏 UP 主。然后，那很多话好像都被说，不知道谁说的，就说鲁迅说的是吧？那我们可以到这个北京鲁迅的博物馆，他可以查询这句话到底真的是不是鲁迅说的。那这个网址我也附在这里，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好的，那我们开始第一个部分，我首先来介绍一下福岛。那福岛这件事怎么说呢？我当时查资料搜集的时候，真的是越看越生气，真的。就日本人什么样，我心里多少也有点数，我多多少少有一些心理预期，但真的没想到人能做成这样，对吧？就你听这好像感觉我很过激，但我们继续往下看。就福岛这件事呢，要从08年说起。08年什么？汶川地震，对吧？汶川震后，08年6月10日。日本当时组织世界原子能专家开会，讨论进一步可能的灾害，哎，会不会有核泄漏呀？就这种，哎，最后没有出事。然后不少日媒呢，还跟着这个欧美媒体一起幸灾乐祸。沙朗斯通你们知道吧？当时那方的他说大放厥词，说这个啊，西藏大喇嘛是我的朋友，哎，那你们那么对待他，这个是报应。包括当时我们看那个奥运圣火传递途中的受到的诸多阻碍，这个也是当时西方舆论，包括日本在内的一个基本的态度，是较为主流的这种态度了，并不是极少一撮人。那我们再看这个日本的救援队，当时他们来了5个人，对吧？日本是在这个灾害应对方面很专业的救援能力是很专业的。那他们分2批到达，一批去青川，一批去北川。然后，但是他们被发现在这个通向绵阳的方向。那他们说啊 k o m e n a s a i 我去了 my god this， 就是我们迷路了，对吧？他借口。那绵阳，他们朝着绵阳9院就去了。那绵阳9院或者839所是什么？是我们中国唯一的核武器研制生产单位。而且他们他说啊，一个人都没有救出来，然后就在那块儿，很抱歉，非常抱歉。很怪了，这个那不是说应对灾害最专业的队伍，然后带了一些很专业的设备，那怎么就一个人都没有救出来，一个都没有？那我就很好奇他们这个到底来的目的和做的是什么了，对吧？那我们向来不以最坏的恶意去揣测别人，哎，这句话真的是鲁迅说的，对吧？
那我们也愿意相信他们真的是来救灾的啊，真的也是因为一些机缘巧合导致了如此。那我们也会真的很感谢这个邻邦在危难之时伸出了援手。那我们也知恩图报，也的确在311地震之后派出了这个救援队，捐赠了包括一些大型工程车在内的一些大量物资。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对吧？但如果是说在这种时候啊，趁人之危，扯着虎皮来刺探情报、窃取机密，那真的就有些缺大德了。即使是在这个福岛事件之后，我们看到日本的学者还在 Science 发文，他说这个 a Fukushima-like accident will happen again in China or somewhere in the world。专门列出来 in China 是什么意思呀？对不对？那有这些事情之后，那虽然不会说像网评一样说什么311大地震核辐射下无冤魂，但也真的怎么讲，很难说出来什么好话了，对吧？那我们再讲这个福岛核电站。这个福岛核电站呢，建于上世纪60年代，属于第2代技术。而现在我们国家已经在引领这个第4代核电站的研究和发展了。那所以这个是一个本身就是一个比较老的、比较有一些落后的这个技术了。当然，它也有这个当时年代的局限性，我们也不能过分要求。那这个我们还可以看到，它不仅是这个有一些年龄了，它这个检查日志就一直在篡改，它东电已经连续篡改了40多年的这个检查日志，其中包括一次重大事故危险的瞒报。然后它不仅是这样，它之后呢，这个核电站即使在理论上也只能防这个6.5级地震和海啸。然后那当然日本作为一个多震的国家，那它有提出过这个加高防波堤的提案，还提出了2次，但是因为一些资金原因，说白了还是它2次都被东电高层以各种各样的理由借口拒绝掉了。那么再来看事发啊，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一张图，是说那个当时关于地震之后，这个有一些强奸等等性被害犯罪的这个图，然后这也附了一个网址，它有一些就是那个灾后的难民拍的一个纪录片，日本自己拍的。那我们常说啊，日本人这个素质怎么高，还有那个夏令营的事儿，对吧？但是其实你看这个，他从那个20年不是因为新冠的原因，也没有外地游客去，他就日本本土的人。他在旅游过一些景点，包括这个圣诞节呀、日历新年节日之后，你看那个涉谷呀、银座那个遍地的垃圾，对不对？这个时候就不能说，哎，找中国人出来背锅了，是中国游客怎么。这个我们扯回来，我们说这个事发之后，这个部分呢，上周的小组讲的也很详尽、很清楚了。那由于时间原因，我们就再稍微补一下，稍微点一下。那个事发之后，它是没有立刻注入那个海水的。如果事发之后，它因为福岛还跟切尔诺贝利不一样，它是从3级事故活生生拖到7级事故的，你明白吧？它事发之后只是因为那个海啸的原因，它这个停电了，然后那个备用发电机也因为这个地震海啸损坏了，所以它当时是因为停电的原因没有冷却水进入，导致那个堆温过高。那如果东电的高层当时及时把这个海水注入冷却，那可能就不会这种从小事憋成大事。但是大家就谁都不想负这个责任，对吧？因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只有1号反应堆出现了问题，如果注入海水的话，2、3号反应堆也一起报废。大概好像我看那个资料说，好像是3亿美元以上的这个损失会造成。那大家日本人谁都不想负责任，对吧？那大家就推诿开会，集体解决。像那个 ESPM 里面，民主的作用就是没有人来负责任，对吧？那个包括事后呢，自卫队也，你看这张图，自卫队怕遭受核辐射，拒绝向福岛救灾，对吧？总结一下，这个福岛的核事故，1是设计缺陷，2是数据瞒报造假
3是严重缺乏应急演练，4是领导层为了利益错失良机。甚至我们讲那个50死士，福岛50死士之后，我会讲到他那个，当然我们不否认其中是存在着这个为国捐躯的科学家和一些工作人员，但是那50死士中更多的是黑帮团伙和一些因为欠了高利贷而被迫前来清理的人员。而即使是在他宣布你在2年后排放核污水之前，他就已经在疫情期间悄悄偷排了。你看这张图，联合国人权专家揭露的，日本趁着疫情，哎，你们没有人来检查，没有人来管我，那我就加速排放核污水。包括这件事，我们看之前日本不是有在毛里求斯附近有一艘游轮漏油吗？然后日本当时怎么讲？派了3、4个专家过去指导工作。当时是需要清污，哎，你派人去指导工作，然后鞠躬道歉。看这张图，3月17号，韩国的监测中心发现这个日本福岛县附近的水产品，这个放射量远远超过标准，对吧？即使日本自己的标准。那最后我们来讲到这2天引起轩然大波的排入大海的这个核污水方案本身。这个处理方案其实当时是有5、6种方案的，蒸发、电解、地底送到，或者是排入大海，然后还有就是新建更多的这个储存桶。我们来讲一下这个时间，为什么是现在呢？因为我们发现它这个本来预计到2021年中期，它这个储存桶就会储存满核污水。2021年中期，它完全不是说，哎，我们出现了一个新的情况，而是我本来预计设计的就是涉及到，哎，2021年中期，我开完奥运会了，那你们爱怎么地吧，那我不管了，我要排，对吧？那在这5个方案里，那排入大海当然最省钱、最省事。它的花费仅有17到34亿日元，我们从图里可以看到。包括我们还要讲一点，就是这个日媒歪曲这个原子能组织的报告，对吧？原子能组织从来没有建议过日本向海里排放，说呢，在理论上貌似是可行的，但在执行商业性上需要关注。哎，那这句话什么意思？都能听出来，对吧？就是说啊，理论上好像是可行的，这句话什么意思？大家懂的都懂，对吧？ In stage 1, we say nothing is going to happen. Let me assure you, the situation is under control. Still, we say something may be going to happen, but we should do nothing about it. そういう意味では時間的な余裕での対応、それが叶わない場合は大体の注水と。3, we say that maybe we should do something about it, but there's nothing we can do. 現時点では漏れてる場所もまだちょっと残念ながら確認できてませんので。Well, we say maybe there was something we could have done, but it's too late now. 基準をはるかに上回る安全性を確保し、政府を挙げて風評対策を徹底することを前提に、海洋放出が現実的と判断し、基本方針を振り求めました。这个视频是基据这个 ESPN 是首相是大臣剪的，是吧？这常看常新的英剧，建议申遗，像让子弹飞一样，对吧？那我们继续来讲。那我看它下面有一些评论讲说这个，我看到一条特别好，可能有一些偏激，但是我看着很有感觉，就剪进来。它叫做日本的国民性就是没有担当，在近代史是一部干了坏事却不承认的历史，所以他们今天依然如此。那可能我们对日本近代史印象更多的是叫做下克上和赌国运，对吧？要排了是有 Moshiwagen Alimastin， 对吧？你看就他轻微泄露，正在排查，考虑行动，承认应急不当，研究善后措施，排入大洋。那我跟你道了歉，对不起了，那我该排该怎么，对吧？像日本文化中动不动就道歉自尽，这到底是礼貌负责呢，还是相反是不负责？那我对不起了，我抱歉了，那然后拍拍屁股走人。
事儿我就不管了，对吧？然后你看他没有处理，倒是很快的做出来一个川的吉祥物，这个脑洞只能说很日本人，对吧？哎，你们还可以猜一下这个吉祥物花了多少钱，真的有兴趣你们可以搜一下，吓你们。这个迪迦里面说，这个是迪迦的截图，对吧？不管你童年看的是《新的风暴已经出现》，Gonna take your baby, Timmy Hager， 大家都陪伴了大家的童年。我们看这个剧照说，海洋是我们大家的，无论怎么样，我们都不能使大海受到污染。包括哆啦 A 梦里说，真没礼貌，把脏东西随便乱扔，对吧？藤子不二雄老师和这个远古永远的神，但是现实中呢，就很具有讽刺意义了。我们看安倍桑他2条新闻，一条是这个视察福岛渔港，品尝新鲜鱼类，称安全，然后直肠癌辞职，对吧？这就很戏谑。看在之前，日本这个官员喝这个处理水，被记者逼迫下喝了这个处理水，然后的手微微颤抖，他这个拿水的手微微颤抖，对吧？其实有什么办法呢？你看台湾 Can Help， 对吧？在这个疫情期间，台湾地区的领导人及民进党当局对大陆禁止出口口罩，然后在这个到处捐口罩、捐防护服，在这个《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打广告，台湾 Can Help， 对吧？那我觉得，那现在台湾也来 help 一下呗。那我们正好台湾这2天正在干旱缺雨，那不如把核废水全收下。就我们一人一天吃18公斤凤梨很难吗？那现在在一人喝18公升核废水很难吗？对不对？我们讲完日本的好孩子，再来讲讲日本的好爸爸。我们看这个美国国务院，包括布林肯，他们都感谢日本的透明处理，但是口嫌体正直，他转手 FDA 就警告进口说，这个日本运来的哪些农产品，哪些奶制品是禁止的，因为检测发现有放射性核素，就典型的口嫌体正直，对吧？我们陈卫华林肯下面直接回怼说，那既然你觉得这么好，你就全收了吧，对吧 ？It's an IQ boost water， 叫什么脑残水，对吧？脑残你就多喝一点，治一治脑残。这张辐射的预测图，我们会发现，随着这个太平洋的洋流，它会最先到达美国。那山本56和他的联合舰队当年没有做到的事，是吧？今天通过这个巧妙的令和男儿做到了。这个网友在推特发推说，你们日本人说核污水是干净的，那你自己喝一口试试，然后账号就被ban掉了，说鼓励自杀或自残。你看推特机器人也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同样还有一件事是，美国从去年8月起，一条输油管道在北卡罗来纳州的就泄露了至少120万升以上的汽油，到今天完全没有媒体报道。现在在这个泄漏点外550英尺的地下水里已经可以检测到石油了，但是欧美媒体完全没有人报道，对吧？统一的宣传口径就会让人深省，到底谁才是这个资本政府的喉舌，对吧？那我们再说回这件事本身，那如果听信日本政府官方的说法，说这个我们这个经过了严格的处理，这个好像是问题不大，但是日本官方的说法具有可信度吗？就单单拿东电在福岛事故的处理上这件事来说，他在日本政府的默许、纵容，甚至是庇护之下，他偷排、瞒报、数据造假，他能干的已经全干完了。那你现在说，请相信我们这个污水怎么样？那我认为质疑是很正常、理由，而且是很应当的一件事，不对吗？看菅义伟本人在视察的时候，他也没有喝他自己说稀释了以后能喝的水。看这个评论就说，官员说菅义伟你不懂科学，菅义伟对官员说你不懂日本，是吧？我们最近完结的巨人这个尾确实有点烂，然后我们会发现它其实就有一种社会达尔文主义一样的直观。你看，把海内面敌人都杀光，我们是不是获得自由呢？怎么杀呢？核污水，是吧？网上看到了一篇文章说，这个日本它会产生一些生命的涌动，但仅仅会停留在这个
微观的层面，比如说个人之间的相处，但是到了宏观的层面，要到这个天人合一的时候，这个日漫就开始拉垮了。你发现价值观要不就是很歪，要不这个叙事就很拉胯，是他们这个生存环境，是对吧？我们讲这个穷，这个一方水土养育一方人，对吧？我们对此应该怎么做呢？那看这张图表，如果我们选择信任它官方的数据的话，那好像它真的是可以在一个安全而又合理的范围之内完成的。我来说一下，政府所谓这个安全范围，完完全全是自己制定的标准，这个自己又当裁判又当运动员，那我觉得没什么可信度了。那所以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方法有很多，首先是谴责，然后宣传揭露这个美日联手制造的这个谎言，然后也可以动员这个环太平洋国家，就大家都在太平洋附近，都有共同的利益，来集体向日本来谴责，来限制他的行为，就像渔业组织等等，包括今后保留集体索赔的这个手段，这个与国家内务无关。这个你排到太平洋里，那全太平洋最后到全球，大家都是要受到这个相应的后果的。那在这个联合国宪章的中也是有相关的定义。你看，我们讲192条，各国有保护和保全海洋环境的义务；198条，当一国获知海洋环境有即将发生的损害或实际损害，需要通知其他国家及主管国际组织，对吧？这里我还要看这张图，这是一些这个日本人在网上散播的洗地图。看我们这个排出量在世界整体里也是很少的一部分，并没有特别过分。这里就是一个小 trick 了，小套，对吧？它这个完全是不可同日而语的。是什么？你的是核污水，对吧？人家只是单纯的核废水，这有什么区别呢？日本这个是在为了冷却，它直接将海水注入了这个反应堆的核心中，直接发生反应。人家的可能更多是这种冷却水，我们都学过吧？到冷却水是分第一、二回路的，就是很可能是完全不接触。我们说这个洗澡水与排出来的尿，那有可比之处吗？回之前这个国际舆论，我们会发现，截止到我目前截稿的这个13日，装死几天以后，这个国际主要媒体，包括你看这个《纽约时报》、BBC、华盛顿邮报、经济学人等等，他终于不装死了，出来说，但是它是一个很平直的，好像就叙述一样，其中还包含它一些洗地，如果你仔细看的话。而且更巧的是什么？这些文章的作者很多还是日本人或者是日裔。一找到言辞激烈一些的，就是这篇说 say sorry， 然后就开始倒核污水，对吧？发现很多这个平时大肆出来宣扬的环保组织，现在也没有声音了，天天用环保来框其他国家，框其他就是非美国盟友国家的，就是这些环保组织，但现在却集体失声了，就只有一家德国的叫做绿色和平 NGO 出来发声。那我们就想说，之前每次 How dare you How dare you 那个环保圣母去哪里了？小圣母到今天就13号下午4点，他才在他评论区网友的这个呼声之下转了一条半岛电视台的新闻，然后他也没有任何评论，他只是引用了其中的一句话，令人很诧异了。到这些时候你就会发现，哪些的 NGO 哪些的环保组织是真正的为环保，而又有哪些是打着环保的旗号做的却不是环保之事。科学无国界，什么环保无国界，现在发现确实是，但是搞科学搞环保的人是有国界的，是有自己的倾向的。是日本排放核污水这件事已经冲进了热搜，对吧？推特的各国网友，就各国民众，人民是很朴实的。那我威胁我的生存环境，那我当然要出来高声疾呼，直抒己见，对吧？这些图都是一些推特上的图。你想，日本之前搞出来这个水无病，第二水无病，痛痛病，4日式哮喘，都是日本因为不环保有排污造成的。网友大家最朴实的人民群众，那当然是不信任的。我们也看到推特上一些图，包括国内的评论，讲什么山川异域，风月同天，川是撇刀川的川，
什么这个以和为贵，和平共处，和是原子能的和，还有什么一颗 H bomb扔福岛是治标，扔东京是治本，对吧？包括我们看这张日本网友和印度网友的战图，日本网友说啊，我们这个核污水都比你们印度的恒河水干净，你们有什么资格来这儿说三道四？你们先清理好恒河，对吧？印度网友回得更解气，说，哎，我们敢喝恒河水，能喝核污水吗？对吧？这件事上为什么在国际舆论会是这种情况呢？那我们知道日本的外务省经费是很足的，我们看这张图，有大批的经费培养这个看亲日派、知日派。我们想当时钓鱼岛国有化，国内对日舆论是什么氛围？短短几年变成了什么氛围，对不对？所以我们真的在这个外宣这点上要向外务省学习。有一位竹内导演，对吧？他关于华为的纪录片等等，我还是很欣赏的。但他同时也说了一些，看这句，什么叫怕武汉变成福岛？很多人对福岛有偏见，是偏见吗？日本国内其他地方的民众自己对福岛什么看法，对不对？现在福岛第一核电站事故的周围辐射超不超标，你难道自己不清楚吗？什么叫福岛其实没什么了，就像武汉一样。洗地还要把武汉带上是什么意思呀？对不对？包括我们看之前他拍的一个我住系列纪录片，福岛官网微博，这个拿钱办事的感觉就很足了，就像控评忘了删括号一样。我们看这个王菊是吧？王菊前央视记者啊，10年之后整个世界一定会惊诧于日本重建的速度和勇气，力贴为证。好，10年过去了，你看王菊现在说什么？又最近发什么啊？感觉日本人也变坏了，买了几盒草莓，上面大下面小。什么时候引进日本这种坏习惯了？还没有买过日本便利店里那个Ichigo Sando草莓三明治是吧？你会发现那个只有面上有草莓，里面是只有面包的。是相信以王菊这种智商是没有拿这个外务省的经费的，这就是单纯的智商问题。我们看一看，日本政府决定从明年4月开始大幅增加福岛的内外宣预算，市场是中国、台湾、韩国、美国等16个国家和地区。福岛我们就要说回这个福岛跟切尔诺贝利的对比了。这个是我之前在这个英语课上做的一个 PPT， 就有2部剧，左边这部是这个 HBO 拍的，叫做切尔诺贝利，右边呢是这个福岛50勇士。那如果熟悉事实的话，会知道他们是完全相反的。这福岛50死士我们之前也讲到了，它确实包含有这个一些英勇无畏、为国捐躯的一些科学家跟工作人员，但好像这50人中，据调查更多的是一些黑社会人员和一些因为欠高利贷而被迫前往进行清除的人员。切尔诺贝利事故的处理我们等下会讲到，这2件事是完全的天差地别，但是在影视作品中却将他们地别天差反了过来，这件事就有一些很讽刺了。这是一些影视的截图，在这个福岛50勇士福库西妈，对吧？我发现这个说的好英勇无畏，但事实上却并非如此。而苏联呢，切尔诺贝利事故时隔多年到现在一直都被黑得很惨，但是事实确实如此吗？我也找到了一些资料，这个有一段录像是这个现场总指挥塔拉克诺夫将军在事前动员的一句话：同志们请稍息，大家都清楚自己的任务了。我和政委刚刚上屋顶上面去过一次了，那里也没什么了不起，一切就绪，每个人到上面铲2下赶紧下来，击鼓要带好防护，每组10人，不超过40秒。还是我先上去，然后是政委、共产党员和共青团员，其他同志在后面跟着，注意安全。假期和黑海的疗养院已经为我们准备好了，为了苏维埃祖国。这件事一开始是有3名党员率先出发，你看这3人最后的影像，他们自告奋勇前往堆芯之下，向福岛放任这个核泄漏一直向地下渗。当时苏联为了阻止这一情况，他们决定从远的地方
挖一条地下隧道，一直到反应堆的底部，然后用水泥把下面完全填满。那1万多名矿工就拼命往前挖。同志们，我们的目标是每填将地道向前推进13公里。苏联作为共产主义国家老大哥，他们这个是有良好的教育体制，大家都明白核是怎么一回事，都知道面对是什么。但是矿工很多都是从远方来主动报名的。查阅相关的资料照片，我们会发现这个是苏联为了处理这个危机，前后共出动了50多万人次，空军将领亲自开着米26直升机，当时一种超大的直升机，对吧？如果大家感兴趣可以了解一下，亲自开着米26直升机向下投放这个制辐射用的铅，对吧？它所有的护具只是在这个座位下方垫了一块比较厚的铅板，这些人才是那些真正应该令我们铭记的英雄。但是我们会发现，在这个西方主导的舆论环境下，福岛跟切尔诺贝利被人们的对待却恰恰相反。我们可以发现，这个是苏联为这些勇士们颁发的勋章，这是一滴血液穿透它的阿尔法、贝塔、伽马射线。即使用当代的眼光来看，我们仍然要赞美这份勋章的艺术造诣，不承认苏联现在的俄罗斯在这个艺术方面是很有天分的。我们看勒热夫博物馆门口的雕像，确实是一种斯拉夫民族独有超凡的审美，对吧？